Vamp. 2, 3, 4. Cinco. Intro. Six, all in. Intro.好像要，你要回去唱副歌最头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是接 I know， 是不是？应该是啊。好像也是可以，应该也是。啊、嗯。嗯，好啊，对，这没有办法，好，嗯，然后我确定一下，玉志哥的 bass pattern 都会弹这个吗？差不多就这样哎、欸，嗯，你需要我再多一点，还是多点变化，还是要跟大鼓？我不是很确定，但是我的印象当中好像不是这个，我的印象啊。哦。所以他 bass 就蛮简单的，嗯，还是有什么 suggestion？ 嗯，好啊，我们再 run 一下，好。其实我觉得我们这个也不能事先say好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也不知道哪时候。对啊，那反正要是已经打了，那就对。歌手有人要自己的声音是不是？那我们从你们有自己声音需要副歌前面好不好？从副歌来哦。还是不用。好。都 OK， 好。预备，副歌 ，one， 四，四。
Fruit， 还有去。鼓不要快哦。先走。做个准备。你要再一次是不是？好，这个就要塞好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个就没有办法。哦，本来是直接接吗？原曲是，哦，你说就是。凡事都能成就。I know， 就直接接是不是？一次就好。好好，那就这样。好好好，那。好，那可以再试一次 bridge 吗？最后没有声音，好啊。最后一次 bridge 吗？嗯。bridge 准备 1, 2, 3, 4, 5, 6, 7, 8。先走。反顾是不是？走走走。可是我觉得整首歌都感觉很平哎、欸，就好像一直都是在同样的那个，我也感觉不出来哪边有特别的，你不觉得吗？就是那样多讲。张嘟嘟吗？可是我觉得整个的感觉也没有到哪个地方让我觉得是特别的，还是唱的不够多变？也不是。其实已经多一次。就主歌跟副歌有什么落差吗？差别吗？好，那不然再试一次好了。好，对不起，我们再把那个段落再讲一次。主歌、副歌，主歌二，副歌，副歌，然后小小的一段，然后就接到三，然后 bridge 唱三次，然后一次就是结尾是短的，然后接到副歌，然后副歌完了以后再接尾句两次，多加两次吗？所以就是原本的那一次再加一次。然后就结束。好。先不要好了，先再试看看。嗯。好啊。来吧。1, 2, vamp, 2, 3, 4. Intro. All in.
知道你会拯救我。 Pre-chorus 就算破碎我一无所有。Thank you.
对，在主歌最后面那两小节才进。大概都是四 bit， 只有到翻斯都能成就那位才会八 bit， 然后副歌something good 那个 good 的那两个小节有那个哒哒哒哒哒的这个节奏，其他都是四 bit 了，或长音。我会跟大跟鼓吧，也许是长音或四 bit， 就是我也不知道。好。